高学历无用，企业征才大风吹。全台超过160所大专院校，根据教育部统计，大学生人数在98学年度已超过100万人次，103学年度人数更增加到了103万。但硕士生和博士生人数增加到98学年度后，有逐渐下降的趋势。近年来，台湾高等教育普及化，高学历泛滥，业界的职缺有限，造成供过于求的现象。当高学历反而难就业，硕博士报考人数也正逐渐降低，表示职场征才的条件相较于过去已逐渐改变。近年来这个企业对于大学毕业生的这个条件呢，会偏好打工经验、证照专业跟实习经验，它的加分作用会比这个实际的学历更具加分的作用。这几年，大学已成为基本学历，在基本能力不分轩轾的情况下，企业对于大学新鲜人的期待其实是态度超越能力，实战经验超越在校成绩。根据人力银行公布的最新毕业生职涯规划调查，有高达94%的人选择先就业。对于此现状，时下的应届生如何在继续升学或直接就业的分歧点做出选择？林贤雅建议应届生可以选择先就业。在这几年题目当中，去了解还欠缺什么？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在职必修的方式去补足这个学位或者是能力上的缺乏。文大职发组调查102学年度毕业生流向，有接近一半的人选择先就业。针对在学中的文大生如何选择未来方向，职发组老师叶灿明表示，可从4大方面做取舍。希望就是学生未来在选择他未来的方向的时候，能够朝着就是他自己个人的兴趣、个人的目标，以及社会当时的需求，还有社会的职务的供需这4大方面去做一些选择。文化一周报道。